同志们，大家好。今天我们学习在游戏中加上声音效果，也就是播放数字声音。我们在电脑里使用的最常用的声音是 Windows 波形声音。这个波形声音呢，就是拿录音机把声音把音乐呀，或者人说话的声音呐，各种各样的声音，用录音机把它录下来。那么录下来之后呢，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声音呢是声波，然后录制下来之后呢就是这种波形，所以叫波形声音。而且录制的时候呢是采用数字采样，所以这个声音呢就是数字声音。在我们的电脑里有很多的这种声音文件，就是波形声音文件有很多。现在我们来找一些，叫 WAV， 这是 Windows 里最常用的 WAV 波形声音文件已经找到一些了。电脑里有很多，Windows 也大量的使用这种声音。已经找到很多了我就不找了，把它停下来。这是已经找到的，还有很多还有很多。我们来播放一个，听一下，看这个是什么？播放一下，双击它，这个媒体播放器就会打开。这个声音没有听到呢。这个也没有听到我的音箱电源开关没有开现在已经开了现在我打开了开关，大家已经听到了听到了这个声音。我们再来听这个这都是电脑里这个声音很轻各种各样的声音。我们再找一个这都是声音。这是 Windows 的，在 Windows 里这种声音都很常见。这是 Windows 里的注销用的声音非常好听的声音。好，那么我们今天要用一些声音在我们的游戏里，在我们的游戏里呢，我们用这样几个声音，在光盘第12章，在这儿，就这几个声音。这几个声音呢，我们先听一下。这是一个声音，这是一个声音，这是我们今天要用到的声音。我们今天要用这几个声音加在以前我们做好的一个游戏上。我们以前做过这样一个游戏，我把它打开。这个游戏执行一下，大家一下子就能够想起来。这个智力游戏有配对儿，2条鱼配对儿，配对儿。那么这几个声音呢，就用在这个游戏上。当我们去选中一条鱼，
就发出声音，配对成功也发出声音啊，然后最后游戏结束了也发出声音，用几种不同的声音。先打开我的这个项目啊，打开文件夹，这是我正在做的项目游戏，然后那几个声音呢，要把它作为资源，把它复制过来。这是光盘啊，在光盘上呢有这样几个声音，我们把它复制，光盘就不用了，复制到我的项目里。这些声音我们现在呢是直接用了光盘上的声音，大家呢也可以上网啊，上网去搜索，在百度里搜索很多这种声音文件，非常多。你也可以自己用录音机去录，录完了之后呢，然后用一些软件再进行这个编辑处理一下，那么就可以得到这种声音文件了。现在我就把这个声音就添加到我的资源里，添加资源是声音文件。我们看到这里呢就没有这个声音文件选择，那就取消它，回到解决方案资源管理器，然后打开我们这个资源的 RC 文件，查看代码，在这儿。这是我们以前加进来的位图，这是那个图标，位图图标。我们把它加到中间吧，写到这里来。这个就是声音文件，波形声音。IDW select， 当选中一条鱼的时候，这是一个 Wave 声音文件，在这个文件夹里，文件名也叫 select， 这是一个，一共有4个。我们刚刚一共拷贝过来了4个文件。当2条鱼配上了，配对成功 match， 就播放这个声音。这个文件也叫 match。如果翻开了2条鱼，但是没配上 mismatch， 就用这个声音文件。这个叫 mismatch。最后一个就是游戏结束 ，win 赢了，就全部的鱼都配对成功，就赢了 ，win， 就播放这个声音。这是4个作为资源的声音文件，关掉它，还要把它写到同文件里，资源的同文件，写到这里来。IDW select， 这个是3000。IDW match 配上
这个是3001 IDW mismatch 3002，还有最后一个 win 3003，给它编上号，用这个 ID 来编号。先执行一下，看看我们的资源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好，没问题。现在资源已经准备好了，就准备把这些声音加到我们的游戏里。在 Windows 里要播放声音，微软已经做好了一个 API 函数，叫 Play Sound， 就调用这个 Play Sound， 然后把资源写到这里面来，这个声音就可以出来了。这是最简单的方法。那我们今天呢，就是学习这个最简单的方法，然后在我们的游戏中呢，开始播放声音。我们的游戏找到 Mouse Button Down， 在这儿。我们的游戏呢，主要是用鼠标来玩的，要用鼠标进行操作。就鼠标按下去的时候，如果翻开了第一条鱼，翻开了第一条鱼，就在这儿。翻开了第一条鱼，就播放一个声音文件，在这儿 ，Play Sound LPC， 把这个资源，这个资源的名称写上去，然后这个是实例句柄，就说去这个实例的资源里面找到这个资源。异步播放，这是异步，不是同步，这个是声音。什么叫异步呢？就是在播放声音的同时，我们还可以继续玩游戏。如果是同步的话呢，那么如果声音响起来了，这时候就不能操作了。同步呢是很糟糕的。如果同步播放一个声音，这个声音有2分钟，那么这个声音在响的时候，这2分钟之内我们就不能够操作电脑了，那叫同步。所以一般呢，我们都是用异步。异步呢，就是说在播放声音的时候，我们还可以继续操作电脑，就是继续玩这个游戏。这个是资源，因为我们现在用的这个声音是从资源里读出来的，这里用的是资源，也可以不用资源，就直接去读那个声音文件，但那个方法就不太好我们一般呢都是使用资源，所以这里要写上，这个是资源，这个就是资源。现在这就可以了，这就应该有声音了。我们来玩一下，看看有没有声音。出错了，这里的错误提示是说Play Sound 的这个函数没找到，因为 Play Sound 这个函数在一个 Windows 的库里，我们在这个链接器输入在这里，要把它加上去 ，min -lib， 在这个库里。微软做好的大量的 Windows API 函数都在库里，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库添加进来。现在再来试一下，可以了。我们听一下声音，听到了吧？只要翻开一条鱼，就有声音翻开第一条鱼有声音。很好，第一个声音已经有了。接下来呢，我们来播放另外一个声音，就是第2条鱼第2条鱼呢，我们也给它播放声音，叫 Play Sound
看这两个声音是不是一样？一样的啊，一样的两个声音，那我们就把它复制过来，一模一样的，粘贴。这是第二条鱼的声音，现在两条鱼就都有声音了。第一条鱼，第二条鱼，啊，两条鱼都有声音。接下来就是配对对上了，配对成功。配对成功了，我们也播放一个声音，就是那个配对成功的声音。match， 异步，异步资源，这是配对成功的声音。如果配对失败，啊，配对成功是这个声音，配对失败是另外一个声音。这里，这个是配对失败，配错了，也播放一个声音。idw miss match snd 异步啊，异步资源。好，现在我们来执行一下，听听这个声音的效果。配对成功和配对失败都有声音。失败了，这是失败的声音。我们找一个成功的。这是成功的声音啊，非常好。当游戏全部都配上了，我们把16条鱼全部都配上了，在这儿就等于8。16条鱼是8对儿，那么我们就把它播放啊，播放一个 win 赢了的声音。我们准备了这样一个声音，异步资源，这是一个声音，我们来试一下。配对成功一个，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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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成功一个，最后一个，最后那个声音就是赢了啊，赢了。
好，同学们，我们今天的课程内容很容易啊，很容易。要播放声音，就用微软的 API 函数 Play Sound。这个方法呢，非常非常的简单，可以一下子就把这个波形声音在我们的游戏中播放出来。但这种方法呢，它也有缺点，因为它不能够混音，就是只能播放一个声音，不能两个声音同时放。如果我们要做更高级的声音，就要用 DirectX 啊。那么我们这个课程呢，主要是讲 Windows 32 API 的，就是这个 API 函数的，就是不是讲那个 DirectX 的。所以我们现在用这个比较简单的方法，比较简单的方法就很好。这个方法呢越简单越好，只要我们能够用简单的方法把我们的设计实现，那就非常好。你像我们今天现在这个游戏呢，已经给它加上了声音，那么这个声音呢又很简短，而且呢给我们这个游戏一下子就增加了很生动的效果达到我们的目的，用最简单的方法，这是很好的。如果我们要做一些这个高级的游戏编程，需要复杂的声音，那么我们就需要高级的技术，也就是我说的 DirectX 啊。那我们这次呢，主要是学习这个最容易实现的最简单的这个 Play Sound 播放声音、波形声音播放这个波形声音在我们的游戏中，在我们的游戏呢就一下子变得比较生动了。好，同学们，今天的课到这里就结束了，再见。